大家好，我是柯董，你懂不懂？我略懂略懂。那今天上班日，早上认真上班，下午请个假跑来钓鱼。那因为中午才跑出来，所以不能跑很远，所以就想来拍个番外篇。对不起，老板，我不想上班。对不起，亲爱的爹娘，我要把钱统统花光。那因为手上还有一些3倍券。那我们赶快进去看一下我的钓况吧，走。都是这一种在养，怎么办？都是这一种在养，很难呐。不知你伫遐远的所在好无？敢有好好啊食饭？敢有逐工较早困？敢有心情郁卒也是小无价？敢有出去晒日头，还是吹啊风？